大家好，欢迎回到 J 的 DIY 车库。那我们今天呢，要来拆解金风光的传动，然后我更换辅翼盘的滑件。那我们今天需要的工具有火焰扳手、电源、十字器、内六角扳手，还有套筒组。那我们就开始拆解吧。那首先呢，我们要拆掉1、2、3。4、5、6颗十字螺丝。那这6颗螺丝呢，一样材质非常的软，所以要小心拆。好，那我们这边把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颗内六角螺丝，加上上面2颗十字螺丝，还有中间的内六角螺丝拆下就可以了。那我们的新滑件呢，把它装进去，会发现呢是需要出点力气，就是它是紧的，和原本的滑件呢松紧度会差很多。原本的滑件呢这样一甩就下来了，新的滑件呢需要出点力才有办法把它拉下来。好，那这样就完成我们更换滑件的动作。那我们就可以将前普利呢，依照我们刚刚拆下来的顺序，把它再反着组回去。那记得装回刚刚的垫片。那皮带的部分呢，我是建议呢，先将开闭盘稍微往下压，让皮带伸长。那这样我们装枫叶盘的时候，才可以把枫叶盘装到底，以免螺丝锁不紧。那我们就使用火焰扳手把螺丝打回去就可以了。那我们再将传动盖的所有螺丝依序锁回去，
就完成了我们今天更换的动作。好，那我们今天呢更换进风光的滑件就到这边结束。那要注意的是，3叶的十字螺丝呢，几乎头都非常的软。那我们用螺丝起子拆解的时候就要小心。那还有呢，装入我们的枫叶盘的时候呢，皮带呢要拉好，才不会造成枫叶盘没有办法装到底。好，那我们今天 DIY 的影片呢就到这边结束。那喜欢我的影片呢，帮我按赞，然后订阅我的频道。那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